近日呢，长深高速利陇段发生了一起轻型货车爆胎之后撞护栏的事故，事故本身并不严重，不过在这车上啊装着6万多枚的硬币，却飞了出来，一下子洒满了附近路段护栏外的山坡。前来帮忙的高速交警是徒手捡钱，2个多小时体验了一把合围，捡钱捡到手抽筋。 你车上载了什么东西啊？主要是硬币。你这个硬币是他去干嘛的？他是给超市用的。刚才是这个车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了？爆胎。事发当天，朱师傅带着6万多枚硬币，打算从浙江丠水一路开到广东。这些硬币原打算给开小超市的妹夫找零用，没想到半路发生了意外。反正都是2万8，是大概是掉了大概2万3折，基本上都是5毛，1毛是大概是也是，1-2百。 所幸事故中无人受伤，在妥善处理现场后，丽水高速交警和巡查人员决定帮朱师傅捡钱。一开始大家还能一把把抓起硬币，可由于掉落硬币已5角为主和枯黄草色接近，越到后面越不容易。但是到了后面，因为边坡的话也比较陡，一不小心人就滑下去了，然后边坡上芦苇也比较多，钱的话都掉到了芦苇里面去，要扒开芦苇去捡钱。 经过2个多小时的寻找，终于大部分硬币被找回。可能损失也是应该是100块1000块左右吧。感谢高速交警啊，帮我们捡钱捡到损失最少了，感谢他们。浙江台报道。